接着带你来看到有家长控诉，将女儿送到吉安乡的一家幼儿园就读，却遭到同学的不当对待。女儿呼救，老师却置之不理，回家后伤痕累累。家长向幼儿园调阅监视器，却只给出了10秒的剪辑影片。直到事发后3天，看了监视器影带，才得知实情，质疑幼儿园想要避重就轻。你看，没有人理他，完全没有一个人理他，他不用负责。我儿就要负责，现在就是要告他。女童母亲越看越生气，2岁的宝贝女儿前往幼儿园入学读书，不到一个星期，脸上、头部都受伤。说，我这里很痛，我头很痛，被打，被谁打？他会指被谁打？是他打我的，他都会直接跟老师说。其实现在来看到，他明明就已经讲了，不知道讲了几次，也超过十几次了，20次有了。都在求救了，没有一个人去帮他，很扯，非常扯，这两个老师真的是非常扯。女童双亲直说，真的有够离谱。女儿1岁上学，5号回家就发现脸颊有明显咬痕，向幼儿园调阅监视器，只给10秒的剪辑影片。直到事发后3天，看到了监视影带，家长才得知实情。老师忙于照顾其他同学，没有注意到背后女童遭受男童的不当对待。还在包尿布，他以为他们是打他，就是要讨，就是讨拍的意思。在录的过程，我们才知道。他老师没有发现那个关键的那几分钟，那老师也对他的心也是很抱歉，所以他当天就离职。我们决议是将相关的当事人老师调离现职，那避免跟孩童接触的机会，那同时也展开调查。园方也发书面声明，当时2位老师正在替其他孩子包尿布，回头后没有发现异状，事后2名老师也已经请辞，相关单位也展开调查。不过孩子身心受创，一时之间恐怕难以平复，做父母的心痛讨公道。记者综合报道。